这里是在远东的乡村，上午阿克出门钓鱼呢，在路上又遇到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。在靠近河边的一片芦苇地中，有一条泥泞小路。因为旱季的时候偶尔会有车辆通行，现在呢加上春季雨水较多，也就让这里形成了一处地势高低不平的浅水滩。而鲫鱼呢，在春季甩子的时候都喜欢逆水而上，所以也就有了现在看到的这种情形。就在这样一条泥泞的小路上，大大小小的积水坑里面生存着不计其数的野生鲫鱼，而且大多数看起来呢还都是有将近半斤个体的大半鲫。当然呢，也有不少因为搁浅而已经翻了白肚的，也有的被鸟类啄食抓伤了的。因为这里是在俄罗斯远东地区，也算是无人区，在雨季呢出现这种情况也很正常。在水深不足20公分的芦苇地里，遍布着成群的野生大板鲫，没有人来抓，也没有人惦记。这也正如人们常说“棒打狍子瓢舀鱼，野鸡飞到饭锅里”，大概形容的呢就是这种场景了。在这一片土地上，真的可以说是但凡有水的地方都有着数不清的鱼类。这也就是地广人稀的好处，在这个时候呢，还能有着我们国内80、90年代才有的资源，实在是让人羡慕。看着随便抓一条起来呢，都是妥妥的大板鲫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现实中见到过这种场景呢？好了，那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下期为大家更新更精彩的远东钓鱼内容。